今天发榜一定是赵太爷的儿子中秀才啦。除了我们赵家还有谁呀、啊、哼，你们赵家？我们赵家，我也姓赵。笑什么？我不姓赵，是你们儿子。排起辈分来，我比秀才还要长三辈。那么赵太爷见了他也得叫声好听的喽。恭喜太爷。混账，你说你是我本家，你姓赵吗？啊，你配姓赵？你敢姓赵？